你的皇后凤冠呢？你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，乌拉那拉氏再也不能出第二个弃妇了。姑母，我一直想要问问您，您身在宫中，有哪一天是平安喜乐的吗？我的确未曾一日欢喜，可是在这儿，欢喜从来就是不重要的事。重要的是，既然不曾欢喜，为何离谱自己？皇上和我都已经不是彼此心中的那个人了，放手了不是更好吗？可你是乌拉那拉氏的女人，要誓死捍卫皇后的地位，延续家族的荣耀。家族的荣耀。乌拉那拉氏的女人，好像世世代代都被这几个字拖住了。姑母啊，我不想如您一般深陷执念，不得解脱。我还希望乌拉那拉氏的女人不要再进入深宫。自从皇帝禁足了皇后，这都半年了。前朝多少大臣进言，说要废后的，被皇上贬斥了；说要解了皇后禁足的，也被降俸降职了。如今这前朝可真是安静了，连个说话的声音都没有了。那太后您还心烦？没声音就是没定断啊！唉，皇帝也该想明白了，早点儿把皇后给放出来。弄成这样，多尴尬呀！皇上呀，这是等着皇后主动低头认错呢。娘娘又在看绿梅，时候不早了，奴婢伺候您早些安置吧。睡不着。奴婢还一直想问您呢，怎么这么喜欢这盆枯了的绿梅啊？听说您是从延禧宫一直带到翊坤宫来的，枯了这么多年都舍不得扔。你没有见过它开花的样子。当年皇上把这送给我的时候，满枝绿莹莹的，好看极了。人还未到江南呢，绿梅却先到了。皇上记得我喜欢苏杭的绿梅。我也仔细地养着，过了没多久，它还是死了。这南方的绿梅到了北方，还是水土不服的。乌阿哥真是有心，人虽不能来，但知道娘娘礼佛，每隔3日必有新鲜的花卉和檀香送进。
可娘娘现在最缺的不是这个，给我吧。这檀香的味儿这么纯，永琪送的吧？是啊，可是你想说什么？娘娘，奴婢是想，五阿哥一直送香花和檀香来，足以说明他能够照顾咱们的日常。可是他只送鲜花和檀香，是想让娘娘潜心礼佛，也让皇上知道他的态度。如此折中的方式，两全其美。是两全其美，既全了些他微小心，可是也让皇上知道他力赞娘娘静心思过。容贝，你糊涂了。永琪天资聪慧，从小争气，才得了皇上的器重。如果此时因为我而受到牵连，是万万不能的。奴婢明白了，怪奴婢想得不周，还望娘娘原谅。那花儿去吧。是。朕诸皇子之中，皇五子永琪最贤，今日特继为亲王，封号为荣。儿臣多谢皇阿玛。恭